这个80岁老登一觉醒来，居然变成了18帅哥，这一切只是因为吃了一个金苹果。那棵苹果树还是跟老婆结婚时候种下的，前几天被台风拦腰刮断，老夫妻齐心协力将其救活。万万没想到，再来看时，树上竟然长了个金苹果。吃完金苹果的第二天，老夫妻就变成了新婚小夫妻。于是老登迫不及待就把老婆压在身下，重返青春之后，连精力都恢复了呢。几天后，小孙女过来看爷爷奶奶，看到2个帅哥美女，人都傻了，根本没办法把他们和自己的爷爷奶奶联系到一起。老夫妻就把事情原委告诉了小孙女，结果魏奶一来就要跟奶奶抢男人，还拜托爷爷摆出帅哥偶像的写真 pose。回去后把这件事告诉了爸爸，但爸爸说什么都不相信，因为一下子变年轻了。以前经常在公园一起玩的老伙计都没认出正藏和依依。一群老太太围着正藏喊加油，老头们只能在一旁羡慕的看着，毕竟以他们的年纪也找不到年轻姑娘，依依这不就来了吗？大家都轻而易举的接受了正藏和依依变年轻的事实，包括2人的儿媳妇。其实不久之前，他们的儿子曾想让2个老人搬去城里跟自己一起生活，可正藏说什么也不同意。这块土地是祖先们守护了好几百年的土地，他们是不可能放弃的。依依也只想陪在老伴身边。几天后，儿媳买了菜回去看老人，就在沙发上看到一个帅哥，完蛋了，这下连儿媳妇都被攻略了。一家3代女人都拜倒在了正藏的西装裤下。外面正跟老太太们一起做手工的依依突然感觉背后一凉，谁能想到自己的情敌居然是孙女和儿媳妇呢？儿子是最后一个知道父母变年轻的，见到父母这副模样，他不相信也得相信了。而且女儿还吵着要跟爷爷玩男友游戏，自己老婆居然还吃醋，厉声呵斥女儿，就算是虚构作品，爷孙恋也是不被允许的。最后以正藏挨了老婆一巴掌结束。大儿子带着老婆和女儿准备回城，并且表示弟弟那里自己会跟他们说的。依依便上前摸了摸儿子的头，小孙女儿见状闹着也要。等他们离开后，依依才好好教育了正藏一顿，警告他以后只能看着自己。不知不觉到了1年1度的小镇对抗赛，正藏依依所在的南镇的学校跟北镇合并，以至于没有小孩子的高龄化越来越严重，参加运动赛的只能是他们这群老头，生怕一不小心在赛场上心肌梗塞了。正在犹豫要不要推掉比赛的时候，肌肉求击的正藏出现了，瞬间就被这群老头当成神明一样膜拜。到了比赛之前，北镇居然请来2个高中生，还都是足球室的王牌。南镇老头不甘示弱，那又如何？我们也有王牌，就是苹果园的斋藤夫妇。北镇的镇长又不是不认识正藏和依依，2老头老太不足为惧。结果下一秒，2人就气势汹汹地出现在他面前。第一场比赛是拔河，虽然由正藏坐镇，但对面毕竟是有2个高中生的，眼看他们要被扯过去了。啦啦队的老头老太太居然依依出马，一句老头加油，瞬间让那群老登爆发出磅礴的力量，一下就把绳子扯过去了。紧接着是2人3足接力赛，2个高中生是兄弟俩，配合的还挺默契，很快就远远超过了其他老头老太。可惜最后一棒是正藏和依依，2个人70年的默契可不是吹的，根本不用去配合对方，就步调一致直接跑。其他项目也毫不意外的拔得头筹。到中午吃饭的时候，2个高中生都无比的沮丧，深深体会到了他们就是井底之蛙，连乡下运动会都输得这么惨，还想什么打进甲子园。爷爷看到孙子这样也气得不行，70年前他就被正藏抢走了依依，结果70年后连孙子的笑容也要被抢走。刚想安慰一下孙子们，依依就过来道歉了，觉得刚刚太过认真，没让着小辈，太不好意思了。而正藏则被一群老太太围着投喂，依依提前准备好的便当用不上，便送过来给他们吃，还聊起了年轻时北镇镇长跟自己告白的事情，然后安慰2个男高，不用沮丧，明年成长成更好的男人再回来吧。这个笑容差点把男高中生们都给俘获了。1周之后，爷爷让小孙子姜太去正藏家送谢礼，没想到开门的是魏奶，2个人还刚好是同学，魏奶就请姜太进去坐坐，家里现在没别人，俨然就是男高中生和女高中生的2人世界。姜太一看就对魏奶有意思，毕竟魏奶可是他们班的班花，人长得漂亮，还亲切温柔，简直就是天生的偶像。社恐姜太根本就不敢正眼看人家，拿出手机缓解尴尬，却被魏奶问在玩什么游戏。看2人聊得很开心，正藏、依依和儿媳妇也不敢进去了。正藏甚至都在想着抱曾孙的事情了，但是依依和儿媳妇可不想那么早把小孙女嫁出去。于是3个人对待姜太的态度截然不同。正藏刚想问姜太有没有喜欢的女同学，就被老婆一把捂住了嘴。等姜太要离开的时候，魏奶还邀请姜太下次再来家里玩。人已经走了，魏奶觉得有点寂寞，下意识感慨还想再跟他多聊聊呢。这句话就变成了只有老头子知道的秘密。回家后，姜太也跟爷爷商量，以后可以让自己多跑腿，刚好爷爷正有此意。其实像正藏、依依这个岁数的人，基本上都是相亲结婚的，很少是谈过恋爱才结婚。但他们2个就谈了恋爱，而且还是依依主动告白。正藏一直对依依很有好感，虽然很想顺势答应下来，可正藏的父亲是一个很传统的人，本来是打算让正藏跟朋友的女儿相亲的，最后父子俩大打一架，正藏才用武力说服了父亲。依依当然也没白看着，跑去找那个要跟正藏相亲的女孩子，告诉她自己是不会把恋人让给她的。刚好那个女孩子也有喜欢的对象，就干脆利落的退出了。正藏和依依就此修成正果。小孙女听得心动不已，非得让奶奶把那个场景重现一下。奶奶拗不过，就把魏奶当成情敌，非常有
有气势的来了一句不准对我的恋人出手，瞬间就把小孙女儿给迷住了。现在他不要爷爷了，只想跟奶奶结婚。这个镇子的老龄化非常严重，就连还在上中学的小孩都想长大以后去东京工作。结果两人在路上遇到了伊因一个笑容就把两个男高给俘获了。这时正藏开着卡车来收苹果，夫妻俩提醒高中生们回家路上要小心。看见两人和和美美的样子，俩男高中生也萌生了以后就到老家种地的想法。东京有什么好的？还没变年轻的时候，伊有一次曾盯着报纸上的时髦服装发乐。现在老婆变年轻了，正藏迫不及待把那件衣服买了回来。伊开心的靠在老头背上，称赞他好棒。之后两人还一起看喂奶给他们推荐的爱情剧。电视上的小情侣正在激吻中，老爷子不以为意。他跟老婆可是不用接吻也能知道对方心意的，根本不需要天天腻在一起。你说是吧，老婆？结果一抬头发现伊目不转睛盯着电视，明显就是一副很向往的样子。他有些扭捏的拜托正藏帮自己一个忙，那就是拜托电视剧里的男主角壁咚自己一下。正藏听话照做，伊却说自己一点感觉也没有，毕竟他们已经相处了50年。然而等正藏转过身后，他却再也压抑不住自己的脸红心跳。刚刚那一招果然很危险。这一天，一个老婆婆过来找伊，家里只有喂奶一个人在，他又听不懂老婆婆的口音。好在奶奶及时回来了。老婆婆问伊怎么突然变年轻了，伊随口含糊过去，对方也不追究，还夸他孙女儿长得可爱，问喂奶要不要跟自己的曾孙在一起。伊将孙女揽在怀里，让老婆婆别逗他了，他可没打算让喂奶嫁人呢。温柔的奶奶让喂奶疯狂心动，啥也别说了，结婚。除了喂奶之外，正藏和伊还有一个孙女儿叫诗织，诗织是小儿子的女儿，跟父亲大吵一架，离家出走，来到了奶奶家里，却发现奶奶变年轻了。伊先给小儿子打了个电话，说诗织在自己这里，免得让他担心。诗织其实就是最近太烦了，被朋友说满脑子只会读书而疏远他。爸爸又问他毕业之后有什么打算，诗织心中焦躁不已，他又不像做医生的爸爸这么优秀，医学系也是说考上就能考上的嘛。他觉得现在的自己一无所有，所以开始逃避课业，逃避爸爸，逃避升学，逃避朋友。感受到小孙女的委屈，伊轻轻抱住了她，告诉诗织，一无所有的人是不会为此哭泣的哟，你会为此哭泣，恰恰表示你很努力。诗织想到了小时候的梦想，她想当医生，治好奶奶的病，怎么把那个梦想给忘了呢？好在面对温柔的奶奶，她终于想起来了，也终于肯乖乖吃饭。其实伊从年轻的时候身体就不好，因为生病而错过原本打算好的海边旅行，自然也没机会穿什么泳衣。现在又变年轻了，可是现代流行的泳衣都好暴露。就在伊纠结的时候，诗织过来鼓励他可以大胆一点，毕竟奶奶长得这么漂亮。但伊就被伊给逃避过去了。伊接到一个电话，对方一上来就管他喊妈，伊却认出这并不是儿子的声音，立刻按下了录音键。果不其然，诈骗犯开始张口要钱，而且一要就是20万。伊也没戳穿对方，先把账户号码给记了下来，最后温柔地告诉对方，虽然我无法成为你真正的母亲，但是遇到困难也可以再打电话过来哦。对面这才知道自己早就被看穿了，气急败坏挂断了电话，然后跑去警察局自首了。这件事还上了第2天的新闻。变年轻之后，伊现在也不需要老花镜了，连报纸上的字都看得清清楚楚。正藏注意后也过来凑热闹，喂奶灵机一动，让奶奶读出自己指的字，伊就下意识地跟读起来。老头子好帅气，一不小心就说了句情话。喂奶看热闹不嫌事大，奶奶在孙女面前示爱，好大胆哦。老夫妻当然也得找回场子，让喂奶也来念一下，我喜欢的人是……还没念出那个名字，喂奶就吓得赶紧断掉。你说你惹他俩干啥？接着3人又一起看偶像剧，喂奶问爷爷奶奶有没有牵手约会过，年轻的时候确实没有，那个年代没这样的风气，老了之后牵手就比较像互相搀扶了，压根儿没那种氛围感。不过这事儿都在两人心里埋下了种子。买完菜回家的路上，一阵风吹来，伊因直呼好冷。正藏这才注意到他右手没戴手套，难道是要让我牵他吗？伊因的确是这样想的，可正藏却迟迟没牵。这样做的话，不就证明他把喂奶的话照单全收了吗？会有种输给孙女的感觉。看到正藏迟迟没有牵手的意思，伊因也不抱希望，就这么并肩走着也挺好。结果突然注意到正藏的手势示意，便干脆自己主动抓了上去。两人就这样牵着手回家去了。变年轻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正藏和伊因才想起去检查身体，去的是小儿子所在的医院，把能做的检查都做了一遍之后，确实没发现什么大问题，身体也是真的变年轻了。小儿子心中不免高兴起来，他当初做医生的契机就是想给母亲治病。原来伊因被查出了肝脏有癌细胞，一直靠吃药维持生命，而小儿子当上医生后能做的也只是介绍更厉害的医生。没想到在父母身上会发生这样的奇迹，尽管知道那并非他的力量所导致的，但他仍有种得到回报的感觉。伊因也同样为这个儿子感到骄傲。时间回到不久之前，那棵正藏伊因结婚时种下的苹果树被台风拦腰斩断后，正藏老头努力把树干扶了起来，并且对其进行了救治。伊因也对其仔细照料，最终让他在第2年春天成功开出了花。也就是在那天，他们在树上发现了一枚金苹果。看到金苹果，伊因突然产生了不可思议的感觉，仿佛那个苹果一直在对他说吃了我吃了我。两人就把苹果分着吃了。而在当天晚上，苹果树就再也支撑不住，彻底倒了下去，并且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正藏和伊因却做了同一个梦，梦里他们看到一个巨
巨大的沙漏，紧接着沙漏倒转朝伊恩压了过来。第二天一大早，他们俩就双双变年轻了。今天是两人结婚58周年纪念日，正当嘴上说着什么都没准备，结果伊恩一开冰箱就看到了里面的小蛋糕，旁边则是他准备的红豆饭，两人一起甜甜蜜蜜，真希望这样的日子能一直下去。